2016 QQ 音乐巅峰榜年度最佳内地女歌手，周笔畅。恭喜恭喜 BB， 恭喜鹿晗，欢迎周笔畅鹿晗。恭喜鹿晗 BB， 恭喜再度上台领奖，得到年度最佳内地男女歌手。哎呀，你看鹿晗多绅士风度啊，还先找一下哪个是 BB 的啊。要听一下两位的得奖感言来。谢谢 QQ 音乐，谢谢所有歌迷朋友，辛苦了你们今天，谢谢。谢谢，来鹿晗。谢谢 QQ 音乐能够给我这个奖项，完了在这还要谢谢我的音乐公司，还有一心娱乐的协助，还有老高，还有我身边的所有的工作人员，谢谢，还有我的粉丝们，谢谢。谢谢，再次恭喜两位。谢谢，恭喜。好，马上看看下一个奖的得奖人是谁。2016 QQ 音乐巅峰榜年度最佳港台男歌手，林俊杰。2016 QQ 音乐巅峰榜年度最佳。